太傅，你怎么不在医院里待着，跑到这儿来了？臣身体已无大碍，可以出院了。而且公主不在眼前，甚是思念。嗯、公主这几日拍戏一定十分辛苦，臣给您带来了您最喜欢的净颜泥，还有您喜欢吃的东西，来。 组里拍摄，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太傅，我很好，你不要担心了。倒是你，一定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。怎么不说话？臣、啊、心里十分快乐，觉得似乎有很多话要说，又不知从何说起。 臣从未与任何女子有过瓜葛，这是臣第一次感受爱情。如今才明白了诗词中所云的男女相处的快乐，确实妙不可言。净胡说！难道公主不觉得快乐吗？ 一直以为你是个老古板，没想到正相反。怎么相反了？说呀！明威，该去换衣服了。哦，好，马上过来。 太傅，我先去了，你先回去吧，别在这儿冻着了。不好，我等你拍戏。听话，快回去吧。听话，你先去吗？那好吧，我先去了。嗯，我去了。 你把我余婉英当成什么人了？我，我公主，您背错行了。哎呀，都怪你！臣可什么都没做啊。你在这儿就是分散我的注意力。哎，对了，公主，您这部戏…… 什么时候结束啊？可能要等到年后。怎么啦？臣已经想好了，等公主拍完这部戏，臣就去向公主这个世界的父母提亲,亲。只要得到允许，立刻定下黄道吉日，筹备婚事。行吗？太傅。 可能你也知道，全国上下只有你坚信自己是太傅，所有人，包括我自己，都认为你是一个暂时失忆的病人。医生分析过你病情的三种可能，第一。 你会完全失忆，但这种概率不大。第二，你恢复记忆时，会想起所有的事情。最后一种，是你恢复了车祸前的记忆，康复期间的事情，你可能会忘记。 也就是说，等你病好了，你或许会否认我们的关系。这样，你觉得我爸妈会同意咱们结婚吗？公主是害怕了。等你变回了影帝，你要是真的把我忘了，我还记得现在的你。 那不就像失恋一样？我不是很可怜吗？如果真的有那一天，公主会去找穆廷洲吗？好了好了，咱们先别想这么多了。 能认识太傅，我已经很满足了。